国中进阶数学2质因数分解，所有的形式如 ABC 的6位数中，那么其中 ABC 均为0到9的整数，那么 A 不等0，因为它是第一位嘛，好，这个不能为0。那它们的最大公因数是多少？那么这个 ABC 它的形式可能为123或者234、345、379，反正前面3个一样，后面3个一样。那这个可以把它分解成前面3个，那么乘以1000加后面3个，也就是说这个234000加234，或者是3434500加35。那么我们把这个 ABC 提出来，它这第一个剩下1000，后面这个剩下1，所以得到 ABC 乘以1001。所以不管你什么样的形式的数据，那么只要 A 不等0，那这样的形式都可以把它分解成 ABC 乘以101。所以这几个数它都可以提出1001出来，所以它们的最大公因数就是这个1001。